今天呢，聊点你平时外面听不到的啊。这期视频看完，往后的方向大概呢也就清晰了。都知道咱这个财政缺口比较大啊，这也不是个什么秘密。我们上一期呢也提到了古时候朝廷给国库搞钱的几板斧，我看反响也很激烈，是吧？那过去的咱先翻篇啊，我们来看看现在啊该怎么搞。数据上看呢，光卖地一项，23年就比21年的财政收入少了2.9万亿啊，钱袋子你看松了不少，但是花的钱可不含糊啊。于是呢，搞钱也就成了当下各地的头等大事啊，就是我们看到的现在，查缺不漏，加大力度，对吧？借钱发债，永不止步啊。于是乎，顺理成章的，是吧？倒查个30年，发个50年的债，是吧？我们分别呢来看当下搞钱的这4板斧啊：税改、出口啊、发债，还有反腐。先看这个税改啊，这个税制呢是调节财政收入和缩小社会贫富差距的最重要举措啊。这个世界商业会上啊，我们也发布了这个中共中央关于进一步全面深化改革、推进中国式现代化的决定。你看看这个决定，大家当时都没太注意这个涉及财税改革的内容啊。它的几部分呢，大家看一下啊。总结来看呢，就是往后的税收中央少拿啊，地方多拿，对吧？因此呢，税改的方向也变得清晰起来啊，那就是要降低企业所得，对吧？加个人所得啊，给企业减负嘛。那就要加强个税的稽查啊，继续打击偷漏税嘛，对吧？然后呢，消费税的征税环节要后移啊，也是要鼓励我们地方要多消费，对吧？调节地方的产业结构啊。然后就是新税种啊，你像那个房地产税啊，这个遗赠税啊、契机税、资本利得税这些等等，呼之欲出啊，也是为了调节我们的贫富差距。而这个税的问题呢，比较敏感啊。实际上呢，过去我们沉淀的资本太多啊，而对资本持有的这个税收基本上为0啊，资本利得，对吧？远超劳动所得。你看这些大户们都继承了家产啊，躺个拆迁，是吧？食猪而肥。这样啊，买股票都得保守点。那几只冒绿光的，通通买进啊！劳动者们反而都咬牙切齿的去交税。更可恨的呢是，财富越多，它反而避税手段还越丰富啊。所以呢，这个财富跟交税就严重的不匹配啊，分配问题愈加尖锐。那你这明面上的分配问题不解决啊，收入现在预期又这么差啊，没有资产的人这能不牢骚吗？啊，所以呢，现在的这个无产者们呀就非常压抑啊。这里呢，那要怪只能怪资本太贪玩喽啊。因此，富人群体们啊，的确也该多上点心啊，关心一下秋后的问题了，对吧？而既得利益群体啊，对这个税改带来的阻力也可想而知。第二个就是出口啊。比如江浙的丝绸，一匹上等的丝绸在内地能卖到6两白银，如是销到西洋诸国，能卖到10两白银以上。能不能增加织机，多产丝绸？当然能，关键是蚕丝。如何增加桑田，多产蚕丝？改稻为商，大家熟悉啊，其实也是一种搞出口创收。但我们的这个出口贸易顺差多年以来一直都相对稳定。这是外部不稳定因素带来的这个各种潜在制约啊，让我们明显也不能过度依赖这个问题。咱房子多，房子你又不能出口啊，只能韬光养晦，修炼内功啊，寄希望于早点搞出来这些高壁垒的产品。所以呢，出口这条路你可能得坚持继续做，但是不确定性很多。然后就是发债啊，这条路目前阻力最小，也已经在进行了啊，相当于政府呢向老百姓借钱。然后再用这个钱来干想干的事儿啊，这个呢就是容易引起通货膨胀。咱相比其他国家啊，我们中央政府的这个负债率啊还是比较低的，还有很大的这个杠杆空间啊。你后面把财权更多的下放到地方之后，中央呢也会要发更多的特别国债啊，来弥补相应的赤字。你这个地方我还不赚了，只能上出来帮扶啊。你现在发的这些50年超长期国债，都是一些试验。现在的这个债务也是意图用长期超发的货币和通胀啊来去稀释，争取呢时间啊来进行还旧或者等来产业升级。但是你债务往往是越欠越多啊，大多时候只能通过某些极端情况消失，而并非被稀释啊。然后就是反腐，这个和珅跌倒嘉庆吃饱啊，窃钩者诛，窃国者侯。历史上呢反复的在发生名正言顺的这个财富转移活动啊。你看现在的金融系统，对吧？非民营系统啊，最近一个接一个，而且呢还会越来越多。腐败问题大家都心照不宣，
你这2年但凡做点生意的，对吧？应该都有一些离谱的身边人事发生啊。哎，不得不说啊，家贫妻美，财多无权啊，智多心傲，名盛得亏，身贵亲疏啊，都是大忌啊！这个事儿呢，我们点到为止。好，我们看好这以上的4板斧，实际上呢都已经在同时挥舞了啊。而对全世界任何一个政府来讲，搞钱呢根本上也可以分为无非就是存量和增量那么一个搞法。如果你从道法术的一个角度来看此事发债和反腐那就是术的一个层面，短期见效，但存量的转移而已税改呢是法的层面，中长期有利于调节分配问题，但也是存量问题那出口呢是增量，但没有绝对主动权无法依赖，只有产业升级和技术突破才能带来新的增量，还有破局之道。当下呢，这个存量市场和增量呢都要搞，只是呢搞存量阻力很大还是要搞增量，对吧？搞增量是要先花钱的，而民间资本现在肯定不愿意参与那国家机器便只能继续加大马力了好吧，反正时代就是这个样子让谁赶上了那谁就赶上了呗。你之前顺风顺水的时候很多人躺平数钱，以至于严重高估了自己的实力而低估了贝塔带来的力量。你现在向下滑坡的时候呢，我们的努力也不再是为了争取，而仅仅是不想失去了但对我们个人来讲，你无论增量还是存量的时代，它这个钱只要还在转移，还在流动，不是一潭死水，那就一定会有机会。怕遭雷劈的人也接不到天上掉的馅饼啦。这个变局中多抱团取暖，多打开思路，要相信总有一扇窗为乐观前行者而留。好吧，本期呢言尽于此结合上期视频观看，体感会更好大家耐心一点把这2期看完，然后思考一下基本上政府搞钱的事也就清晰了。